来看台大政见，台大伫今仔日要进行性别委员会选举，若学生候选人的政见是又搁出现争议，因为台大伫进前经济系学生会正副候选人的政见，因为牵涉性别歧视甲种族歧视，台大校方已经发布声明对外回释咧，而且嘛搁一摆强调讲，任何违反人权价值和相关法律的歧视，无论是挑工的也是工生笑的，拢无法度互人接受。 头一号指引，苦完一起前行。宣传家己的政见，台大日是要举行性别会学生委员的选举，候选人尽力宣传家己的政见，希望会当顺利进入性别会，为性别议题讲话。需要去做一些手段，然后来回应这些对性别，不管是性少数或是女性不友善的一些行为或是言论。不过，这间候选人出现一个法律系候选人，伫选举公布的政见，以家己甲阿嬷发生过关系，互人送过性别会等当作经历，搁再引起讨论。记者甲访问，伊讲伊是用较碰风的方式宣传家己。投票的人应该要对我的过去有所了解。我过去曾经开过一些不适当的玩笑，然后被送去性平会，虽然最后并没有成立性骚扰，但这也是我觉得性别平等非常重要的一个契机。因为台大最近少年所发生经济系学会正副会长候选人的政见，以言论自由为所挂的布条啊，牵涉到性别甲族群歧视等争议。对这代志，台大学生坦白讲，这种震撼的政见，这几年已经不是头一届。可能这种在政见上面做一些效果，或是想要开点玩笑的风气，就有慢慢的传播开来。我很难去揣测他到底在想什么啊！我觉得最容易解释的方式就是他不是认真的啊。长期关心教育议题的立委认为，去年的学生性别委员候选都出现伫黄草埔设立合法性行为区这个主张，看得出来流行有争议字眼的政见，应该爱做规范。大学同学们在发表言论的时候，也都没有顾及这样的言论是不是失当。希望校方还是能够来负起教育者应当承担的责任。对于各界意见，台大回应感觉真遗憾，嘛有这个责任，认为违反人权甲法律的轻视，无论是恶意还是滚酸笑，拢互人无法度接受。要研究成立相关委员会，保障师生免受到轻视的权益，也强调言论自由无应该包含羞愤甲轻视的言论，自由甲平等。嘛是同款爱互人重视。记者综合报道。